还记得这两对小脚印吗？他们正是郝磊的双胞胎儿子出生时留下的足迹。而这次两个小家伙的照片终于正式曝光了。妈妈郝磊在一旁幸福微笑，虽然小宝宝的脸部都被打上了马赛克，但有妈妈的好基因在，想必他们长大了也是小帅哥两枚。新闻在线编辑报道。